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前贤，晚安。今晚由后学学习诵经导读。在后学学习导读之前，请各位前贤把麦克风关静音哦，感恩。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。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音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去而彼业。若将妄语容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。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五罪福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密。彼来沉静未曾磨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，无不生。换取机关，牧人问。求佛施功，早晚成。放肆大，莫把捉。即灭性中随影着。诸行无常，一切空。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僧，有人不肯认情真。直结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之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现不难，水中捉月争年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吊骨神清风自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藏无价珍。无价珍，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乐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上棒起冤亲，何表无生此忍力？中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人杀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曹溪路，了知生死不相任他飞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方刀常谈谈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与诸融入何忧喜？住深山，住兰惹，曾迎幽邃长松下。悠游静坐也增加，去即安居时潇洒，绝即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箭射虚空。视力尽，箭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
真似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没，如镜琉璃真含宝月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日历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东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谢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彪形虚饰持，如来宝藏清踪迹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如爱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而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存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摧外道心，早曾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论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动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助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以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赞，体若虚空物雅暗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立即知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么得。莫时说，说时默，大师门开无庸塞。有人问我解何宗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曹溪士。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慈土，菩提达摩为初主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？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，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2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横构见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即真。缄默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圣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量在身，不须怨诉更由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僧尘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三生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
积学问，一层讨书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数他珍宝有何益？同来蹭蹬绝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种姓邪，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癌，空拳纸上生死解。直指为月枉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宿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一王真得矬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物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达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灯最洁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自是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古遂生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能杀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杀戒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镜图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拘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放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。莲花印证考三圣，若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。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土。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木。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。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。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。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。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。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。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。担灾把难不来亲，要想成佛请礼拜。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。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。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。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。报事灵童查得清，当官大帝慈悲助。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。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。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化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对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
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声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十念一遍神通大，十念两遍得超生，十念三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洪诗婷，姓女王佩瑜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致导，世所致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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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